贤侄啊，我看你心事重重的，是不是有什么事儿？伯父、伯母，之前我跟海棠算是解除了婚约，可仍然走到了一起。承蒙伯父伯母不嫌弃我病殃殃的，也从未说过一句反对的话。可是接下来我要做的决定，如果不向伯父伯母明示，我心中有愧。你要做什么事情？我打算做手术，取出子弹。贤侄，我医学界有几个朋友，据我所知，现在这项手术不成熟。如果手术失败的话，轻则瘫痪，重则那可就是有生命危险啊！张琪，那这个手术你不能做呀，这病慢慢养总会好的。对，你伯母说的对，你还年轻，这慢慢可以恢复的呀。但是如果你是为了海棠而去冒着生命危险做这个手术的话，我是不赞成的。其实啊，说句自私的心里话，你不能飞，我们俩反而更安心一些。你伯母说的也是我的想法。贤侄啊，身体发肤受之父母。伯父，这件事情，请一定向我父亲保密。做这个决定，我已经深思熟虑了。可家国破碎，倾巢之下焉有完卵？军人许国，是我这辈子的使命。可是，我真的不想让海棠像元英那样。怎么了？又难受了？没事儿，一会儿就好了。贤侄啊，如果你执意要做这个手术，必须先禀明你的父亲，这事儿不能瞒着他。是啊，我心里最放不下的，第一位便是我父亲。可自古忠孝两难全，不能对家人尽孝，张琪有愧，所以我才一直瞒着他们。可即使我不在了，我还有哥哥姐姐能照顾他们。至于海棠，倘若我醒不过来，还请伯父伯母多陪伴他，帮他开始新的生活。我听明白了，你做这个手术，主要想把身体恢复好，重新能够驾驶飞机保家卫国。想法是好的，但是贤侄啊，你能不能反过来替我们这些做父母的想一想啊？师傅，普朗克常数应用于海森堡不确定原理应该怎么算？能不能给我讲一讲？你进来吧。老孟啊，几位都在呢。林先生，哎，您来了。聊什么？你来的正好，你帮我劝劝张琪啊，他这儿啊一会儿大义，一会儿又报国，我说不过他，啊。好，谢谢。你们先聊着，我进去弄点水。哎，好。我觉得张启平时是一个乐于言、敏于行之人。这个孩子呀，要做手术，把身体里的子弹取出来。但据我所知啊，这项手术不成熟，他做手术就是玩命啊。是吗？啊，初衷是好的，想做了手术，恢复了身体，重新驾驶飞机保家卫国。但贤侄啊，保家卫国的路不止这一条。哦，我们复华大学啊，就是你老师，曾教授，
要主持重新开办一个空气动力学专业，以你的能力、学识，完全可以来当个先生，为国家培养更多的航空人才。这同样是保家卫国的大事啊，对不对？没必要要开飞机嘛。孟伯伯、林伯伯，请恕张启在2位老师面前班门弄斧。我认为，教育救国是一条漫长的路，必须贯穿民族传承。可此时国难当头，顷刻之间便有亡国之灾，力挽狂澜，必须上武。虽然从今后，伤痛跟战争会像死神一样跟我如影随形，可我宁愿向死神挑战，也绝不会向他投降。纵观历史，要是因为个人的软弱导致了民族的软弱，那整个国家剩下的就只有挨打。师傅，好，咱们到哪儿了？这儿。哦，这个得用这个公式做。刚才张启的话，让我想到了国共之间在抗日政策上面不同的主张。国民党这边主张的是攘外必先安内，共产党这边讲的是团结一切可以团结的力量，打不过也要打。老孟啊，我支持这个。林文远，我是让你劝他不要做手术了，我怎么感觉你在支持他呀？嘿，你不要着急，你再听我说几句。你说，富华被炸，我心里面想了很多。在这之前，我甚至认为，日本人再猖狂，还有国际法制约，总不至于来炸我们这学校吧？但是他们就是来了，而且就是奔着我们富华来的，这说明什么？这说明他们恐惧我们教育救国的理念，所以把我们学校炸了。对，士兵在前线枪林弹雨，这是战场。可是现在教育这块阵地也是战场。对呀，他们来轰炸我们的学校，就说明他害怕我们的文化，而且更重要的是，他要摧毁我们团结起来、全民抗战的意志。所以说呀，我劝他不要手术了，到学校来做个先生，一样教育救国嘛。你想一想，敌机来轰炸了，如果没有张启、破山、念桥他们架机迎敌，是什么后果？恐怕牺牲的就不仅仅是破山一个人吧，还会有成千上万的百姓葬身火海。你再想一想，从1931年9·18事变到现在，整整10年了，国府至今没有向日本公开宣战，怯懦呀！怯懦才是导致这10年我们一步一步败退的根本原因。再看看共产党的主张，团结一切可以团结的力量，全民抗战。我们的年轻人正是响应了这种号召，积极地投入到一线的抗日战争当中去。你让我现在帮着你劝说张启，我现在倒是想跟张启站在一起，反过来劝说你，他是对的。你想想，古今中外这么多的实力，但凡能战之国，哪怕是一时的败亡，只要血性不灭，还有复兴的可能。但凡是怯战之国，必定败亡，而且绝没有复兴的可能。人这一生终会死的，只要死得有价值，何惧长短？我是一介书生，已经年迈了。倘若时光倒回30年，那我也会像他们一样，投入到一线的战场，甚至我希望架机升上蓝天，把侵略者打得片甲不留，一战之战。说得好，他要战，便作战，就一个字，打。对。啊，还有一件事情，海晨。今天向学校递交了休学申请，他已经考入了空军军官学校第14期生。什么？多
的孩子呀！中国现在有千千万万像他一样的孩子，努力的、积极的投入到一线的抗敌战场上去。老孟，这种热潮拦是拦不住的，我们能做的是支持他们，把他们送上战场，等他们凯旋，是吧，老孟？我看看，我看看，真好看。现在可以确定是萧洪恩将林文月先生的英代理法考书稿交给了空军军官学校政训处处长陆子怡的手下。这个人我之前在北极阁10余所见过，而且老金的死应该也跟他有关。如果只是想拿到武丁奖，还不好判断他到底是在为国民政府还是日本人做事。但是他如此阻挠林先生完成英代立法考，基本上可判定，他已经与日本人沆瀣一气。我同意。之前在北极阁见到这个陆子怡，他说是替重庆政府拿回武丁甲，跟萧洪恩也是这么说的，但我觉得不是。这个人之前一直替日本人收买走私甲骨，所以我觉得这一次，他背后也是日本人。老万同志，能否再给萧洪恩一次机会？他虽然替中央政府做了一些见不得人的勾当，但他绝非替日本人真正的卖命。而且我觉得正好可以通过萧洪恩，知道更多背后逼迫他的人是什么来路。珍珠同志，对待萧洪恩，我希望你能守得住自己的立场。好，我会处理好的。念桥，李政委，你怎么在这儿啊？破山的事儿，我也很难过，想来看看你，也有些话跟你说。好，谢谢。不过有话明天再说吧，我着急把这个资料交给队长。什么资料这么急？白小姐在国外一直找寻可以治疗队长的手术方案。这个资料里有一篇文章，提到一种人工腺肺肌，或许有用的。不是说张琪体内的子弹不能取吗？若是手术必死无疑，你还鼓励他做手术？我觉得白小姐说的对，我们做朋友，做队友的，能做的就是把有用的信息交给他，该不该做，能不能做，交给他自己判断。这次破山牺牲，对队长的打击很大。他是只鹰，绝不甘心永远的折翼。抱歉，先不说了。念桥，你有没有接下来的考虑？什么考虑啊？那我就直说了，日军是不会放过昆明的。整个吴家坝就只有你们中队还有一些战斗力，你们现在有4架霍克3，下一仗呢还能剩下几架？你究竟想说什么啊？念桥，我喜欢你。我已经让我父亲跟唐教育长递了信，只要你愿意，可以马上从驱逐机中队调出来，当个作战参谋。又或者，你如果实在想开飞机，就调去运输大队。你是说不想让我去作战是吗？念桥，我不想变成第2个许元英。你有没有想过，上一场仗你是侥幸才能活下来的，但你能侥幸几回呢？我爱你，活下去，跟我一起活下去好吗？
李政委，谢谢你。我这条命早已经许给这个多灾多难的国家了。抱歉，我要去找队长了。民国30年4月22日新闻简报：福州被日军第48师团攻陷，国防工业委员会会议取消行政院决定，由政府开发玉门油矿，以满足战时军需。老邵啊，玉门油矿那桩生意，行政院1.2亿的招商既然取消，改为政府承办，那咱们是不是这么说，这杯羹咱们是分不了了？那缅北静安油田可一定要守住啊！咱们直供燃油的份额1分都不能再减了啊！现在搞点小钱是越来越不好搞了。处座，咱们最近行事一定要小心。那武丁甲还找吗？拿到殷代理法考的书稿，也算是给冈山那边完成个大事，这比咱们也不少呢。要不，咱们收手吧。最近军事委员会调查统计局的人手段毒辣得很。我听说首要的任务就是刺杀投日军政人员。我是蓝衣社出来的，他们的手段我最清楚。哦呦，怕掉了，想搜索了？不是，处座，您的意思是？老徐啊，开弓没有回头箭的。要知道你的家庭地位，你是上门女婿，你挣的那几个钱不够你老婆上海打桌麻将的，就这样搜索了啊？缅北的油田不想分一下了？处座，我当然不是那个意思。您能看得上小弟，小弟必定赴汤蹈火也跟着你。只是最近封城这么紧，咱们得有点对策，硬上怕是不行啊。围魏救赵啊，老徐，啊，查韩光中队，反查他们违纪违法，通共通敌，就从张启下手。把这个钉子给我拔了，就算拔不了，也能转移视线。拔水搅浑才是你该做的事情啊！我明白。哎，卖报了，卖报了！卖报，卖报！来了！卖报，卖报！6月5日，24架日机轰炸重庆。大隧道草案窒息死亡市民1000余人。卖报，卖报！24架日机轰炸重庆，大隧道伤亡1000余人。日机，来，先生，拿一下。卖报，卖报！6月5日，24架日机轰炸重庆，大隧道伤亡1000余人。卖报，卖报！行委会怎么会直接要求张启退役呢？报告，进。教育长，行委会又来了份新的指示。这叫什么事儿啊？
莫须有的举报，还要暂时撤销韩光的番号，让队员等待调查处置。这手伸的也太长了吧！拿我这个教育长当摆设呢？教育长，我已经打听过了，这又是政训处那边刮来的阴风。上面之所以下的是带伤函，就是给您留足了面子。面子？从陆子怡来到航校，他一天都没消停过，就差这嘴巴子抽在我脸上了。想跟我玩是吧？好啊。对了，我让你找张启呢。啊，已经派人去请张队长归队了。对了，教育长，外面有个南洋回来的张先生等着要见您。张先生？什么张先生？南侨总商会会长张步春先生。快请。是。张老先生，真的是怠慢，实在是不好意思，快请坐，请坐。哎，好，谢谢。唐教育长，不好意思啊，我刚到昆明就来打搅你了。哎呦，张老先生，您可千万别说打扰。上次见到您还是在委员长大寿之日，鄙人远远地望着您，对您十分的仰慕啊。没想到过了几年，您到这里来，真是我的荣幸啊！哎呀，您过奖了，唐教育长，我今天就是来登门道谢的。感谢您这么多年来对犬子张启的关照和提携呀。另外，我这次到昆明，也为了一批进口航油的事情要出些力。张老先生，这个航空燃油可是大事啊，太谢谢你了。哎呦，我一定会尽力的。另外，我有一个小小的请求，请教育长您帮忙啊。哎呦，张老先生，您可千万别说帮忙。肯定是张启的事情。张启这次退役，航委会确实下达命令有一些粗暴，但是他毕竟是立过战功的人，您放心，我……教育长，航委会的决议正是我的请求，我希望您能够批准张启退役呀。少爷来了，老爷在上面等你。父亲，真的是你啊！念乔说您明天来，我还说去接你呢。晴儿，你受伤是2年前的事吧？啊，这么长时间了，怎么还这么憔悴？怎么回事？父亲，我没事。跪下。家训第3条和第5条。家训第3条：存身惜命，勿领亲友。第5条：上司报国之恩，下司早家之德。来，起来，坐。好，你还记得？那我问你，身体发肤，受之于父母，不可毁伤，这是孝之根本，你是怎么做的？还有，你可知道什么是造家之德吗？啊？自从你去美国上军校，我和你爷爷以及全家都非常的担心你，但我们知道，你出去求学是为了报效国家。所以，我们没有打扰过你吧？后来，你回国参加了空军，我也只能跟丁焕生打电话了解一些关于你的情况。焕生牺牲以后，是曾家的那个孩子念乔，是他写信替你报平安，你知道吗？你爷爷拿到信，就会一遍又一遍反复的看很长时间，然后在那儿发呆，最后。他还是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让我们不要去打搅你。但你呢？为什么这么长时间，你一封家书都不写？为了什么？父亲，
祖国满目疮痍，孩儿自离家之日起，便抱定许国之心，不写家书，是想让家中之人渐渐忘了孩儿的存在。即使哪天不在了，也不用过于伤心。幼稚！你以为你不写信，家里人就会把你忘了啊？骨肉连心呐，这会更加担心，你知道吗？孩子，你已经为国尽了忠，现在落了一身的伤病，不可再图英雄的虚名，更不能以身试险。我与国民政府打了这么多年的交道，我比你更了解他们，比你更了解当下的政治。就说你们空军吧，卖飞机的事儿，之前我捐过2架复兴号，不说是倾家荡产，那也是一笔巨款。可后来这笔钱到哪儿了，你知道吗？父亲说的是，就说民国25年9月的那一单吧，一共70架飞机，英国26架，法国44架，这些飞机的价钱比苏联的飞机贵上1倍，而且是全款现付。可是你知道吗？直到民国27年，这70架飞机才运回国内。到底发生了什么？你知道吗？还有之前意大利的那批飞机也是这样。孩子，你们这些年轻人在前方抛头颅、洒热血、报效祖国，可是那些人呢，在后方紧吃紧贪，你们叫不醒他们的，你们是叫不醒那些装睡的人，叫不醒那些根本就不想醒的人。我告诉你吧，你们这些年轻人救不了现在这个风雨飘摇的国家。父亲，我在《新知报》上看到，您向玉门油田提供了炼油设备，为战机提供燃油。救国报国也是您的愿望，您为什么不让我去替您实现这些愿望呢？救国报国有多种方式，不一定非要以身许国呀。我已经跟你们的唐教育长说过了，我可以再捐2架新式的俄国战机，但是你必须要退役。父亲，自我受伤以来，队中5场击营敌，队员曾破山就是因为我不能飞，在新婚之日升空阵亡，妻子也为他殉情。我还能苟活一世吗？这是航委会的批示，批准你退役。我也签字了。教育长，我申请以长机身份带队升空，请教育长批准。升空？你飞得了吗？我去做子弹取出手术，术后我一定可以升空的。做什么手术？这2、3年你做了无数次手术，你能站在这儿已经是奇迹了。听话，跟你父亲回去吧。你作为军人，已经尽到了军人的责任，好好回去过平平安安、太平的生活。世间都没太平，我怎么能独享太平呢？这个手术我必须要做，取出子弹以后，我就可以重新回到蓝天，带领我的中队重新御敌了。张琪，你是好样的。中队，你知不知道你们中队被撤销了？什么？这是航委会昨天送来的批示。
跟我出去走走吧。邱局长，继续跑吧。是。看他们就相信你以前呀，刚来这儿的时候也是这样，毛头小子一个。6年了。是啊，时间过得好快。我何时不希望你能重返蓝天？其实有些话不应该在我这个教育长的嘴里说出来。你能活下来，我很高兴。你不能飞了，我也很遗憾。但是在遗憾之余，我也很庆幸，最起码，你不会像焕生、火山他们那样。我不想收到你的阵亡通知书啊！张启啊，咱俩也算是半师半友。这次航委会下令，再加上你父亲亲自来了昆明，也解决我内心很多的难事。听话，换个方式，好好的活下去。教育长，我知道您心疼张琪，可您忘了师娘是怎么死的了吗？唐生智丢下南京，落荒而逃，师娘在逃离南京路中被敌机炸死。我知道教育长发誓是要与中国共存亡。先生既然如此，又岂能要求学生做逃兵呢？张琪，你是铁了心的要和航委会和你父亲对着干。请教育长成全。好，我给你机会。曾破山殉国，西山号损伤严重。如果你在1周之内修好西山号，我就同意你做手术。你能熬过手术，航委会这面我力挺你。陆子怡想解散航宫，门儿都没有。听好了，1周之后我来验货。如果西山号飞不起来，你就老老实实的给我解甲归田。是。怎么样了？好了，就还差机枪了。机枪？机枪。教育长，按照您的命令，所有的机械厂及其他大队都不会将多余的机枪交给张琪。
还有1天的时间了，他的任务完不成了。多谢。哟，这天上飞的，来咱们的地盘抢食了，还想带走咱们的枪？报告，咱们陆军前些日子接收了一批武器，其中有一些是从飞机上拆下来的。这把7.62口径的机枪也是，咱们用不上，就还给他们吧。还？我在户口的大宅子丢了，还没人还给我呢。凭什么空军来咱们陆军嘚瑟？就凭你们的军饷比我们高1倍，想要这把枪，先问问我同不同意。那你想怎么样？我就看不惯你们这些空军少爷兵。都说你们飞行员能文能武，那就让我来领教一下你的本事。打赢了归你，打输了叫3声爷爷，还让你拿走，怎么样？认命书，打你是打不过了，叫3声爷爷，机枪让你拉走。你这空军少爷，你倒是说说，你非要这机枪干啥？啊，命都不要了！不要命的是我们队长，他心脏上有个子弹取不出来，但他还是要上天打鬼子。我们好不容易藏了一架飞机，就差那挺机枪了。那我也不让你叫爷爷了，你就认个输，机枪你拉走。别打了，我给你打死！不行，要么赢，要么死，我没学过认输。行了，是条汉子。今天就算打个平手，机枪你拿走。跟我来。12.7毫米口径，这是霍克3的标配啊，刚从重庆运过来。听说之前在武汉，后来又到了江阴，从一架坠毁的驱逐机上拆下来的。江阴，江阴。在之前是在江阴，装在一架战机上，还击落了一架日机，战机坠毁了，就又拆了下来，辗转到了昆明。我们陆军啊也用不上，你想要，拉走。谢谢。回去跟你那队长说，你队长身上这股子劲儿，我服。以后你们在天上，我们在地上。
要么生，要么死，跟鬼子干到底！队长，江上有迹象了。张琪啊，有你的，好，你赢了，我同意你飞了。风雨起，它荆棘，像正义正朝夕，儿女情，泪别离，问归期，不尽情。新年一场热血，生与死魂一缕，赤诚雨的花开满地。你看那铁汉刚强怒举，出生必地追。这山河是半寸平静一生，阑珊回眸念旧中存心，天点流。新年一腔热血，